心脏不好的人会有以下四种表现，快来对照自查一下。第一个就是突然大汗淋漓、恶心、焦虑，这是典型的惊恐发作症状，也可能提示着心脏病发作了。如果突然没有理由的这种出汗，那么此时需要注意心脏是否有异常。如果心脏输出太少，或者是交感神经太活跃，会导致心脏病发作和出汗异常，这种情况也需要特别的警惕。同时呢，伴有呼吸短促、极度疲劳、胸痛，放射到背部、肩膀、手臂、颈部或者是喉咙，要立即就医。第二就是胸闷、心痛、胸闷、憋气，也是心脏病常见的表现。一方面，冠心病心绞痛可能表现为上述这种胸痛、心前区的疼痛为主；一方面呢，当发生心肌缺血的时候，也会表现出来这种胸闷、憋气。发展特点呢和上述一样，除了这种憋闷气、心绞痛，还会表现为咽部不适。咽部的这种紧缩感、心慌、气短、乏力、出汗、晕厥等等。第三个呢，就是嘴唇发紫。嘴唇呢是心脏的外在表现，正常情况下嘴唇红润有光泽，如果说这个嘴唇颜色突然加深，或者是呈现这种青紫色，需要及时的去医院做一个心脏功能的检查，这一般和血液循环不良有关。当血液循环差的时候，极易引发贫血和心脏病，甚至呢会导致中风。第四个就是脉搏减弱，通常呢脉搏每分钟跳动的次数就是心脏每分钟跳动的次数，因此了解一下心脏是否健康，在正常情况下脉搏跳动节律一般一分钟在60到100次，如果脉搏跳动减弱或者是速度变慢，说明心脏有问题。由此可见，心脏对人体来说是最为重要的器官之一，一个人如果没有了一个健康的心脏，那么其健康所受到的危害就会极其严重。因此呢，做好心脏疾病的防治工作，保护人们的心脏健康，对于现代人来说是刻不容缓的一件事儿。